空气放着。放松才扎一针，你不放松的话，你紧张的话要抓紧针。走。老板呢？拿着这个轻一点，开得轻吧？开灯不啦？肘关节，让它伸直是吧？哎，你不伸的，放这样胳膊放就这里，哎，就这样子抓肘关节。你配合一下下了，不能一下下就好了。来，自己数10个数，别动，对，放松，别动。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，好，刚好10个数啊，去拔针头啊。疼不疼？抱进去，我来抱。这个冰淇淋要不给我吃算了。哎呦哎呦！你再踢我，把冰淇淋吃掉。好。好，就这样。我跑起来了。好一点了没有？啥？好一点。今天好一点，今天疼一点还是昨天疼一点？昨天疼一点是吧？哪里不舒服啊？闻一下好不好？香不香？你不能吃饭，你不能吃饭。肚子饿不饿？不饿啦。你刚刚饿，爸爸就给你蒸了这个水蛋啊。你想吃啥？酸豆角啊。你现在可不能吃酸豆角哦，你只能吃蛋果。要不要吃蛋果？不要不要。等你好了才能吃酸豆角啊。现在不能吃啦。哎，不能吃儿子，不能吃啊！等下我发给妈妈。耶，不能吃嘞。好了才能吃，儿子。不能吃。